好，那大家好哈。我们刚刚上一段呢是先安装了 SQL Server 这个资料库的伺服器哈。那在安装完 SQL Server 之后呢，我们要安装一个 SQL Server 伺服器的管理工具。这个管理工具呢叫做 SSNS 哈，叫 SQL Server 的 Management Studio，好，简称叫做 SSNS。它只是一个管理的工具、管理的界面。透过这个管理的工具跟界面呢，能够方便我们去管理 SQL Server 这个资料库。那我们在下载的时候呢，准备安装它的时候呢，它刚刚叫我们重新开机啊哈，所以呢，我就重新开机了一下。这时候我们再回到下载的这个资料夹当中，一样呢，找到我们下载下来的这个 SSNS Setup CHT 的 EXE 档，那我们点两下，再把它再次的打开起来。好，打开起来之后呢，它又进入到了一个安装的环境哦。这个地方就直接点选安装就好了。那当然，它放的位置呢是在 x86 SQL Server 这边有个 Management Studio 里面哈。好，所以路径在这个地方，那我们就直接安装。好，那按试。好，那安装完成之后呢，这地方告诉你说这个安装已完成嘛，所有指定元件均已成功安装。那看到这样的讯息之后呢，我们当然就可以把这个安装的界面关闭。好，关闭完之后呢，我们接下来从我们的左下角的这个 Windows 的这个 logo 这个开始的这个符号，打开开始之后呢，就可以在最近新增的地方有看到我们所安装的这个 SQL Server 的 Management Studio，我们点它一下。点它一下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呢去开启这个管理的工具哦。好，那我们打开的时候呢，它这时候就会希望我们会要求我们要去连到我们的这个 SQL Server 嘛。要连到我们的 SQL Server 呢，刚刚前面其实在安装 SQL Server 的时候呢，会有一个叫连线 SQL Server 连线字串哦。像这边的伺服器名称啊，这个抓的应该是你的电脑的名称哦，你的电脑一个电脑名称嘛，这个应该是抓到预设会抓你的电脑名称。这个地方如果不是用你的电脑名称，你可以用 localhost， 就是我们刚刚连线字串有个 localhost， 或者是呢，这个地方是可以用 localhost， 或者是呢，我们可以用一点，好，用一个点，啊，这样子呢，其实也代表是本机的资料库，或者是 localhost 也可以，好。好，那我们预设呢是我们的电脑名称嘛，那我们这边就保留在电脑名称没有问题啊。验证的模式呢，在这个地方有所谓的 Windows 验证跟 SQL Server 验证。我们在安装这个 SQL Server 的时候呢，目前用的是 Windows 的账号去做验证，所以我们目前只能选 Windows 验证哦。但之后其实我们在做程式开发的时候，应该要能够同时允许 Windows 验证跟 SQL Server 验证。那要怎么去让我的登录的时候能够除了 Windows 验证，也能够采用 SQL Server 验证呢？这个应该后面上课的时候，好，应该会带到这样的一个设定哦。比如那没关系，我们就先用 Windows 验证就可以了。那在连线安全性的地方，这边有一个安全性的加密，意思说你现在输入这些资讯，要不要加密之后再连线到 SQL Server？那我们这边是强制嘛？那另外这边还有一个叫信任伺服器的凭证，这个要打勾哦，把这个打勾起来。好，打勾这个信任伺服器的凭证，我们就直接按下连线的按钮。然后按下连线按钮的时候呢，你看到我们的左边的这个物件总管的视窗，好，有看到这个物件总管的视窗有出现了。好，这边有什么资料库啊、安全性啊、伺服器物件，
打开资料库里面目前有什么系统资料库、资料库快照机一样，你只要看到这个地方有出现，就代表我们整个的 SQL Server 的一个伺服器，还有我们的 SQL Server 的管理工具，就是我们的 SSNS， 这样子就安装完了哦。好，安装完之后呢，我们其实也可以尝试着在这个 SQL Server 里面呢去安装那个资料库哈。那我们打开一下浏览器。在我们的微软的 SQL Server 当中，它有提供一个叫做 NoSwim 的资料库，好，叫北风资料库是它提供的一个范例资料库。那我们搜寻一下 NoSwim Download， 然后你会看到第一个就是我们的微软的官网上面的这个 SQL Server 的范例资料库，我们直接选这里，这边是一个 GitHub， 好，在我们的这个 SQL Server 的这个范例资料库呢，有放到了 GitHub 上面。那什么是 GitHub 呢？也是我们之后上课呢会教大家的东西。我们直接点进来。好，点进来之后呢，在这个选单当中有很多是副档名是点 SQL 的档案。我们选这个instnwnd 点 SQL， 我们选到这个点 SQL。选到这个点 SQL 之后呢，在右手边的地方，这边有一个叫 Download。download raw file 就是 download 这个 SQL 档，我们再去 download 它。好，这时候呢，在我们下载的资料夹当中，应该就多了这个instnwnd 点 SQL 这个档案好，那这个是一个范例资料库，我们怎么用它呢？我们先把它复制下来，或是剪下来，我们把它复制到文件。在我们的文件里面呢，这边有一个叫 SQL Server 的 Management Studio， 我们把它贴到这个位置上。好，把刚刚下载的 SQL 档复制到文件的 SQL Server 的 Management Studio 这个资料夹的位置上。这个 SQL Server Management Studio 是什么？就是这个管理工具，就是 SSNS， 好，它的文件下的一个资料夹好，我们先把它 copy 到这边。好，那下载了这个 SQL 之后的下一个步骤。我们就要在我们的这边有的物件总管的资料库嘛，在这个资料库上点一下滑鼠右键，去做一个新增资料库的动作。在这个资料库上滑鼠右键，新增资料库。那资料库的名称我们就输入叫做 NoSwim 因为它其实就是一个叫北风的资料库NoSwim 北风。好，输入完按确定就好了。好，输入完一下确定之后呢，就可以看到这个我们建出来的这个资料库，好，这边有个叫资料表的东西。我们的资料呢是放在这个资料表里面的，所以资料库底下会有资料表，资料表是放资料的地方。因为我们这边只是先跟他讲安装啦，这个详细的这个 SQL Server 的这个资料库的这个课程，会在你们后面会有专门的课程来介绍这个环境好，有了这个之后呢，我们确定好这个 NoSwim 资料库建置出来之后。我们可以到我们的工具列的地方，这边有一个叫开启档案的一个小 icon， 点选开启档案这个 icon 之后呢，选择这个 SQL 档。好，那如果你这边没有看到，对不对？如果你这里没有看到这个 SQL 档，你可能没有把它复制过来，你就到下载的地方。好，在下载的地方应该有刚刚下载那个 SQL 档，你就选到下载去选择它。那我们这里呢，已经把它复制到我的这个SQL 文件底下的 SQL Server Studio， 所以这地方就可以看到这个 SQL 档，选到它，按下开启。那这时候呢，就会把它载入进来了。好，载入进来之后呢，请大家再关注一下在我们的整个画面的左边这地方，这地方呢有一个夏拉斯的选单。这个夏拉斯的选单里面呢，我们刚建的资料库叫做 NoSwim 嘛。所以你要把这些内容呢装在 NoSwim 的资料库里面，所以这个请大家选到，要检查一下有没有选到 NoSwim 这个资料库。如果有，然后你也载入了这个档案呢，这边有个执行的按钮，有个执行按钮，按下这个执行的按钮，我们这时候呢就会执行，这时候会执行这个里面的程式。执行这里面的这个程式之后呢，我们会在讯息的地方看到命令已完成，已成功的完成。好，这样就完成了这时候再回到我的 NoSwim 资料库的资料表这边，我们要做一下重新整理。好，这边有个，你可以按一下 F5， 或者是到我们的这个工具的地方点一下重新整理。点完重新整理之后，这个资料表这边是看到很多资料表出来了，什么 categories 啦，
products 啦、orders 啦，这些都是所谓的资料表。我们可以在某一个资料表里面点滑鼠右键，好，我们可以去选取前1000个资料列来浏览它看看，你就会看得到这个我们的资料存在我们的资料库的资料，这边就看得到了。好，如果你再多增加这个动作，也确定了 NoSwing 资料库能够建置了起来，资料表可以浏览它，滑鼠右键，这边有个员工资料表，在员工资料表上点滑鼠右键，有个选取前1000个资料列，好，选取它，看到这个结果，就代表你的整个环境就是已经准备好了。那接下来呢，就可以开始等到我们的 SQL Server 课程的时候，再让课程老师来跟大家做一下这个 SQL Server 这个课程的介绍啊。好，那所以我们的这个上课前要请同学先确定好，能够把 SQL Server 安装起来。能够把 SQL Server 的 Management Studio， 就是我们的 SSNS 的管理界面安装起来。那到这边就 OK 了。那你要不要去建 NoSwing 资料库？要不要去执行？要不要去把相关的资料表建置出来？这就看你要不要操作。这个部分倒无妨哦。好，那这个录影呢就先到这边。那如果有问题哦，如果你安装过程当中出现问题，你的上课的电脑上是没有办法安装这个 SQL Server 资料库的。你可能要在上课之前跟我们联络一下，我们来看看这个问题要怎么解决哦。因为就如大家所看到影片上所看到的，其实我们在安装的过程当中好像没有什么太大的困难呐，好，就可以也没有花太多的时间，就可以把 SQL Server 装起来了啊。好。